小佛今天去哪里？我们现在人在华泰名品城，人超多的。我们今天来这边看烟火，10周年的烟火，大家看一下现场人超多。怎么过出轨点给妈咪看？出轨点怎样出轨点？对，在60块。我们要不要数一下？这只兔娃好可爱哟！